音乐是拿来 express， 不是拿来 impress。来自于土地的生命，那个东西很不一样，他唱的是他的人生。我觉得音乐在生活中是非常重要的无形的力量，那对我来说就是我某一种情绪的艺术。我们读一本书或者是看一个电影，所有离开的人带走的东西一定都不一样，那个不一样我觉得正是所谓的艺术美好的地方。欢迎收听今天不聊中卫。大家好，我是 John。 大家好，我是少官。今天要聊的主题是不是语言的语言。在这个主题里面，我们会去探讨如何用不同的媒介去传递非语言所带给我们的感受。前两集的内容，我们从音乐制作人和创作歌手的视角切入。本集的来宾是曾获金曲奖提名并荣获广播金钟奖类型音乐节目的爵士乐手 Vincent 徐崇玉。Vincent 非常热衷于爵士乐和古巴音乐，不只拥有自己的爵士乐团，还多次在国内外的舞台上演出，其中包括全球爵士乐迷的朝圣之地纽约的 Blue Note。 此外，他自己也创作了两张爵士乐的专辑。 Vincent 是相当厉害的一位 Double Bass 的爵士乐手，从纽约学爵士乐回来以后，在台湾也一直努力推行 Jazz Culture 还有古巴音乐，希望能让更多人认识 Jazz 的音乐这种语言。这一集就让我们一起从 Vincent 徐崇玉的爵士乐作品里面来聊聊他对音乐这个语言的想法。大家好，我是爵士贝斯手 Vincent 徐，主要演奏贝斯，那我也创作，那最近刚好发行了我的新专辑《大河精神》。那过去我是在纽约学习爵士乐，那后来也对古巴音乐非常的热衷，所以把爵士乐跟 Afro-Cuban 的这种风格都投入在我的创作里面。深深对爵士乐与古巴音乐着迷的 Vincent， 音乐对他来说是什么呢？小时候音乐对我来讲就是抒发我那种情感很好的一个出口。只要我在还没有出国以前，还没有学爵士的话，音乐对我来讲就是一个憧憬嘛，所以那时候对于音乐是非常向往。那到我纽约的那个过程，音乐又变成是一个带给我极大的痛苦，可是我又非常爱它，然后期待它爱我的那样一个东西。后来音乐其实变成是我一个理由去做跟音乐不相关的事，就像我去看不同书啊，我最近在看一些 visual art 的书，然后去看一些跟我的领域好像是不相关，可是其实到后来其实都相关。我也看蛮多舞蹈的一些东西，因为我老婆的关系，对，所以音乐就变成是一个蛮好的一个借口，去让我去做一些好像大家可能觉得，哎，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呢？一个蛮好的借口。对，在纽约攻读音乐的 Vincent， 因缘际会接触到了低音大提琴 Double Bass， 靠着琴声随着共振一起摇摆，他的第一次弹奏就被一股难以言喻的感觉所震撼。这把琴好像懂他心中的音乐。我本来是弹吉他的、okay、我本来就是从高中我念左中的，是然后自弹自唱电吉他，对，然后就是都有都有，对，然后就这样慢慢开始。我遇到我的老师 Sisomaybe， 到纽约之后第二个月第三个月他才让我去他家开始跟他学，我才第一次碰到 Double Bass、嗯、觉得哇很不可思议，原来他的共振这么大，然后可以靠着你的身体、嗯、你的身体跟他一起共振这样。其实我觉得我第一次弹到 Bass 的时候，我就有那个感觉，这个东西只要能够我有感情能够放进去的话，其实那就是我自己了。嗯哼，他能够表达我的感情，其实他就是可能就是做到去表达我自己。那对于我们来讲最大的那个困扰点，可能就是说我们可不可以去接受自己。回溯西方的音乐史，从非洲音乐、福音音乐、蓝调到爵士，每种音乐类型虽然各不相同，但却在历史的长河中承先启后。当 Vincent 第一次来到蓝调的发源地纽奥良，他才发现原来蓝调与爵士乐是一种烙印在前人的生活里富含文化底蕴的语言。其实对我来讲，音乐历史尤其是西洋音乐历史、美国的音乐历史啊，其实都是同一片的，因为爵士乐也是以前的流行音乐，那蓝调是他们的爸爸吧，对，那福音可能是阿公吧，然后回到非洲就是他们的祖先。所以我喜欢的音乐风格当然就是 I'm Afro-Cuban， 就讲到非洲讲到古巴，然后
Afro-Cuban 可能到美国以后开始去转换成很多不同的东西。其实对我来讲蛮大的震撼，就是真的到 Plantation 的时候，到鸟儿梁的时候，然后去看他们的工作田，我真的是哦，天哪，这个音乐原来是这样来的，他们的工作的状况是这么的差，就是整个一片旷野，然后完全没有遮蔽的空间，然后南方是这么的热，然后他们的住的地方就是一个一个很小的那种木屋，这样健康状况什么都非常的差，所以我去看了以后才那个震撼力才这么大，所以我才写了第一首就是《腼腆之歌》，就在讲说黑奴怎么慢慢慢慢心甘情愿的要走向这个工作田，用很慢的节奏，很简单的音符，可是大家只要听专辑的话会听到里面有很多管乐它很随机的发生。尝试在旅行中探索音乐的根源， Vincent 分享了自己当初踏上古巴土地才发现在当地拉丁音乐不只是音乐，而是宗教文化的一部分。尤其是我到古巴的时候，因为以前在纽约学拉丁音乐，拉丁音乐是从古巴传过去的嘛，所以我一直从纽约的视角在学古巴音乐、拉丁音乐。可是当我到了古巴之后，又发现它是完全不一样的一个东西，它跟宗教的连结这么深，那 完全改变了我。因为有一个西非的宗教叫尤鲁巴，为什么古巴音乐那么特别？就是因为尤鲁巴这个宗教里面，它有不同的神，他们叫做 Orishas， 那不同的神有不同的节奏。这是最后一首歌，叫欧亚。欧亚是一个女神，她是一个能够呼风唤雨的女神。欧亚这个女神，她掌管墓园，掌管风雨，呼风唤雨。然后她身上有九种颜色，她没有代表颜色，她没有代表数字，那她的数字是九，所以我就用九写了这首歌，用九拍。所以我到古巴以后才这么深刻的了解到，那因为以前尤鲁巴这个宗教是非常，你可以说它排外，就是说你没有信这个宗教，你是碰不到那个鼓的，那个鼓叫巴塔。所以他们一直都非常非常的 community 很小，那我花了蛮多的时间才找到有人愿意去分享他们的这种节奏，敬神的节奏。当我们开始这个音乐去传递文化，其实它真正能够了解可能只有某一部分的人，非常小。那变成我的工作，变成说我要去试着让大部分的人去了解，然后也越来越发现说，哇，里面有这么多神奇的地方，是真的就是语言无法表达的，因为它那个鼓的语言是它用节奏去 cue。了解。对，所以就是这样子一个过程，然后慢慢慢慢，我希望就是也从台湾人的角度去。去看他们的文化，把他们的文化带进来，所以我这几年跟很多古巴音乐家的合作非常的密切，然后也让他们了解到，哦，原来台湾也有这些神，这是最神奇的。我们有妈祖，他们有妈祖，他们叫野玛雅，是他们的海神。深入音乐的发源地，真的能够完全体会音乐的那种不用语言就能传递的力量。尤其古巴或拉丁音乐，他们的生命力是非常强的，跟当地的文化连结非常的深，而且他们自己的传统乐器也非常的特别。 Vincent 这次带了一组非洲的传统打击乐器 Bongo Bell， 现场随手一敲就是节奏。那让我们一起来听听他的声音吧。其实最早在烧杀音乐里面，60年代或是早期一点的这种非洲音乐其实都有贝尔的发声，对，因为贝尔在对于非洲音乐来讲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就可能西方音乐啊，其他音乐习惯听可能是正拍或者像节拍器的那样子一个 timeline， 那非洲音乐它的想法，它所有的点，它的打击，它的即兴，它的吟唱，它所相对的 timeline 其实是这个贝尔的 pattern， 它有一个句子，嘎嘎嘎嘎的嘎嘎嘎的嘎嘎嘎嘎的嘎，它是按照这个东西去延伸不同的节奏出来。嗯，对，今天这个是 Bongo Bell。对 ，Bongo Bell 本来是这样，在转换 pattern 的时候，其实就是在沟通。我要告诉你说，哦，我现在换这个 pattern， 听我，听我，其他人就要马上就要转向不同的地方。
所以他都是每一个动作，就像我讲在打档，真的是这样。你跟不同节奏真的是当作语言，他真的是个语言。其他的乐手在沟通说，我下一步我们要干嘛？是的，是的，是的。乐手跟乐手之间用乐器做直接的沟通，真的蛮特别的。这点爵士乐就跟古典乐很不一样。古典乐的话，就是你一定要照这个方式规律吹或弹，或是怎么样，而且它连大小声器都写好了，对不对？甚至你有滑音，它其实都写清清楚楚。然后你就是看着这个人要你速度是怎么样，你就是怎么样，要你多大声、多小声又怎么样。那在爵士乐蓝调的时候，不管是刚刚的那个鼓啊，或是很多不同的鼓嘛，都有一个人带着那节奏，可是走的方向不会是那个人在决定要怎么走，是很多人有时候会跳出来做不同的决定，然后曲风就会改变。他形容很好，就像在搭档。对对对，就而且有时候是像乐手跟乐手之间的沟通，这是爵士乐灵魂所在。 Yeah, it's about freedom. Yeah.音乐虽然不是语言，但却能达到超越语言的沟通。常跟世界各地的乐手一起演出的 Vincent 也分享了与乐手的默契，常常缔造出一些奇迹时刻。我去年到马德里录了下一张专辑嘛，然后其实我跟那个最主要钢琴手我都跟他联络，为什么？因为他其实是我以前一个拉丁老师他们的朋友，也是他们的团员，那他也是现在在马德里最好最好的一个古巴钢琴手，可是他不会讲英文。可是很神奇，就是我跟这个钢琴手每次到台上，我们两个就是超嗨。当然音乐一弹，他告诉我说，他给我一个简单的谱，我们就知道 要去哪里走了。然后我就觉得天哪，我跟这个人语言不通哎。有时候我在舞台上，我会给大家一个 cue， 就是忽然间整个音乐就转方向，好像去打档一样，忽然间一个弯路，一个急转弯。我就会跟鼓手说，我们先要拉丁，先要爵士，然后现在谁不要弹，现在谁 solo， 现在换谁谁谁，就是我会在台上做这件事情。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棒，就是说我在训练整个乐团像一个有机体一样，我必须要让它能够承受我想要那种冲撞。所以当他们也都习惯我这样的时候，哇，那个音乐就是我到后来都不用讲太多，他们都知道我要干嘛。对，当我们互相了解，当我跟我的音乐家们像这张专辑里面的人，我们互相了解到一个蛮不可思议的地步的时候，什么东西都 work， 这很不可思议。即兴的演奏方式是爵士乐最精彩、最让人着迷的地方，但对于爵士音乐家来说，能弹奏出自己的语言，是一个只能不断探寻、不断寻找的过程。其实学习音乐或是展现音乐有蛮多阶段的，在学习的过程当中，我们就一直去反复某一个人的 leak 也好，一个是一直反复某一种即兴方式也好，可是当我们升华到艺术的时候，它完全变得非常 personal， 变成只有这个人能够发出这样子的声音。所以当真的看到那样子的音乐家的时候，他已经转化为他自己的东西了，他已经走到那个境界了。对对，那是蛮不可思议的。其实全世界都有这样乐手，就像 Cecil Manby， 我的第一个老师，他告诉我说， Vincent， 当你进来这个房间，就是他家的时候，我去他家上课，他说当你进来的时候你听我的，然后你出去以后反着做。然后我才发现天哪，第一堂课就是一辈子的课了。因为他第一堂课跟我讲的话就已经通用了，然后他也跟我讲说， Vincent， 音乐是拿来 express， 不是拿来 impress 的。他真的很不可思议，他就像是一个哲学家一样。有时候我也跟我学生这样分享说，我希望有一天我们大家都，你练习不需要理由的。其实我意思就是说，我们过生活的方式就是到最后都是在这个音乐里展现。非语言共鸣，徐崇玉篇，让我们一起聆听 Vincent 徐崇玉的一首音乐作品，与主持人一同感受与想象，进行一场非语言的音乐对话。
哦，这个画面算是 Midwest 那种美国 Midwest 的人在、哦、一再形容的，你觉得吗？但以拍手来讲，就是我画面就是说有很多人，嗯，然后他们都在做同一件事情，对。可是就算是同一件事情，每个人还是有他的独特性，所以前面那阶段就会有一些突然蹦出来的一些可能比较不规律的，不管是声音或是音频等等的。然后到后面的阶段，一定是又坏又 focus 在这人群当中，可是可能某一个人他的故事。嗯，可是他在讲他的故事的时候，大家旁边还是在做其他的事情，就是大概就是这样的画面吧。哦，这其实在讲这港边工人的那个对话。嗯，然后其实你会听到很多乐器跑出来，其实有时候是有点像是在港边一些。后来我越演奏就觉得好像是动物的声音，听到海鸥啊，然后比较什么 遇到后来它会有蛮多交织的，对，所以那个拍手其实就是代表好像可能工人他们在河边啊，在密西比河的河边啊，然后在港口没事的时候可能就拍，然后就唱那样的想象啊。OK。我对于他老师跟他讲的那两句话有感觉，有一句就是音乐是用来 express 不是用来 impress、其实我觉得音乐一直以来我觉得都是拿来 express 的啦、那不管是你是今天弹音乐的还是你今天在听音乐的，我觉得在听音乐的时候时常也是有时候是你想表达的一些内心的话，可是你无法用言语去表达、那自然而然其实就会喜欢上这种 genre 或是喜欢上这种 style、所以像有时候会听到一些音乐，然后一些歌手好了，他就是故意飙高音，然后那转来转去、其实有很多歌唱比赛会这样，然后时常评审都会说，我知道你技巧很好，可是你太多了，所以唱歌语气是很重要的、其实时常在录音室在录东西的时候，常常都是 producer 会说你这个语气不对、那你语气是来自于可能你拉长音或是短音，这就是语气的一种、或是你发音标不标准、有时候是刻意比较标准、但我觉得这背后是取决于你对于这首曲子的理解。对对对、确实会这样，所以有时候也会根据歌曲有时候会改变你唱法，所以真的就是来自于 express、right? don't impress。 那希望今天的内容可以让大家更认识爵士乐，还有去思考何谓音乐的本质。今天不聊中卫是中卫跟好家庭联播网台中古典音乐台合作的 podcast， 本集的 podcast 就到这边，希望能透过 Vincent 的分享跟大家听见音乐这个语言的更多可能。我是 John， 我是少官。本集的制作与企划团队有 Poco、 秀玉、彦宏、郑丽、家芳。今天的特别来宾是爵士贝手 Vincent 旭。邀请你订阅今天不聊中卫的节目，就能收到最新的上架通知哦。如果有心得或是回馈，甚至是想听的话题，都可以留言跟我们说。与你相约今天不聊中卫，我们下次见。